大家好，欢迎来到 Super Moto A 的频道。我们现在在米兰车展的现场，卡瓦萨基摊位。那这一次卡瓦萨基有一大亮点，身为一个忍者400车主，最有感就是他竟然来了一个忍者500。过去呢，他们推出一台叫做德国宾的500cc 的一台，算是嬉皮车等级。那颗引擎呢，那就是当初从忍者400那颗直接有点像是扩缸升级之后所产出的一颗新引擎。那我那时候就在想，那颗引擎到底会不会回到忍者400上面？今天就让我们看到了，在我身旁就是全新的忍者500，而且这次呢，忍者500呢不只是一个版本，它推出了两个版本。在我身旁呢，则是一般版本，高阶呢还有一台忍者500的 S1 版本。那同时呢，它有搭配仪表上面不一样。高阶是全彩液晶仪表，然后同时也配备了 Keyless 系统。那为什么它会有这样设置呢？因为500这颗引擎装上去之后呢，它的整个出力的转速域完全跟过去的400不同。坦白说，我觉得它或许有可能因为这样子，没有像是我们现在我自己那台改装车一样那么适合 race。那这我们等一下再来聊。那也因为这样子，它的低转变得更有力，所以他们就直接配备给你比较豪华的 Keyless 系统。我觉得它现在有点走向是他们家650车系一样，适合都市壮游或者是 RV 的一个设定取向的车款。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整体车身外观的部分哦。首先你看它车头部分，其实坦白说跟我的忍者400非常雷同。再来有一些小不一样的点，就是你看它的车侧的部分多出了一些镂空的元素。那这镂空元素会让你看起来好像有点像他们新生代的636，变得有一点点内藏式的空力套件的感觉。所以在有些角度你可以看到这个好像是个獠牙一样伸出来的感觉，所以让它整个车头不像过去的忍者400一样看起来比较单一，现在看起来比较变得霸气的感受。但整体乍看底下其实都还是忍者400的那个氛围。但我觉得来到车尾它的变化就蛮明显的，因为车尾的部分它后面的尾灯是完全改掉，变成一个有点像是鸭子脚，倒立鸭子脚，我想不到一个比较好的形容词了，但是它就是一个尖尖的造型。那整个车尾变得更加收束，更加尖锐之外呢，它这边还有一个胶壳，塑胶跟烤漆之间的一个跳接。那这个跳接再配上它整个设计偏向圆润，我认为它整个车尾有点融合他们家烈焰式啊那个四缸车的那个整个车尾语汇，看起来变得比较圆润。也因为这样关系它看起来更适合一般道路上面通勤的 RV 使用。所以严格说起来，我觉得它连视觉上面的设计都有点跟650做了一些融合的感觉。至于中间的部分呢，你看这油箱，非常熟悉啊，因为我这油箱自己都被我敲到烂掉了，也不是烂掉了，就这边有一个敲伤，然后我还买了一个油箱罩。它的油箱设计呢，就跟过去400是非常雷同，连椅垫的设计呢也都非常雷同。那我们直接带大家实跨这台车。好的，就是我的忍者400啊，它连夹齿的感觉都非常雷同，连这个胶壳的衔接处都是忍者400当时的感受。那手把的部分呢，在忍者400完全不改的情况下，它就是一个接近街车的骑乘姿势。你看我现在坐上来非常挺直的，非常挺直的，所以也证明来到了 500cc 之后呢，它不但整体设定取向更贴近650，它的骑姿也非常适合逛大街，所以呢它就跟过去一样的忍者400非常具有亲和力。好，再来我们当然回归到它这次的动力的部分啦，因为我们有讲到嘛，它这次的排气量从过去的 399cc 这次又往上提升，那提升之后呢来到了 451cc， 看起来很多哦，但是我觉得比较可惜就是在我们现在看到官方数据呢，它最大马力仅仅只提升了 0.4 PS， 这是非常可惜，来到 45.4 PS。 那扭力的部分呢则是4.3公斤米，比起过去的3.9，在扭力部分它就是提升非常多。再来我刚才讲到嘛，它有可能不适合赛道，为什么呢？因为它的转速域已经完全的改变，它从过去的最高最大马力是10000转，现在的最大马力呢仅仅只有9000转，是不是少了1000转？我跟你讲，在赛道的时候那1000转很有感觉，你的换挡频率会变高，然后你那个气拉上去的那个顺畅度就没有那么好，所以这个是一个关键。再来就是呢，扭力输出的部分呢，过去呢则是8000转的时候是最大的扭力爆发点，所以你过去骑忍者400你是需要拉转才会产生动力，但是呢这次直接降到6000转，所以也证明这台车已经变得更像于650跟过去忍者400之间的位置。
所以我相信啊，它骑起来可能会更贴近650的感受，这个是最直观的，到时候会有可能的变化。再来在车重的部分呢，他们这次也来到172公斤重，比起过去的168足足多了4公斤重，但我觉得差距不大，因为毕竟它扭力多了那么多，但是我就进到赛道你可能要需要花一些时间来轻量化这4公斤掉。再来轴距的部分呢，它也比起过去的微微的增长，来到了1375mm，多了5mm。好，所以总而言之呢，现在看起来这个忍者500有点已经不是过去的忍者500，而且我们也要稍微翻一下 WSBK 还有一些顶级赛事的赛规，针对这种300级距的车，到底现在500它能不能再参加这样子的比赛？好，我觉得这个是之后值得观察的点。那同时呢，大家跟我们看，我们来看看 S1 有哪些不一样的点。来到 S1 的部分呢，它放在展台上，我们没办法近距离看，但是你可以很明显的察觉到，它在仪表的表面的部分，则是变成一个全彩的仪表，它完全没有旁边的其他的指示框。再来呢，钥匙的部分则是变成 keyless 系统，中间是一个瓦斯开关，这跟刚刚我们看到的标准版是完全截然不同的设定值。再来呢，它的双生车力500也带来给大家。来到力500的部分，哎，大家不要一直看别的地方啊，看我啊，看我。来到力500的部分呢，你看到它的车头的部分就传承过去力家族的整体设定值，但是呢，我觉得它这次整个车灯压得更加的凶恶的感觉，而且在下面它依然流出了一些小导流，然后有一点小獠牙的感受。车尾的部分就香了，为什么呢？是不是因为你们很开心？是不是？车尾的部分呢，基本上以他们过去的设定收入值，就跟忍者系列是一样的设定值，所以它的车尾呢，也传承了现在忍者500的整体设定值。那我觉得变得更加的尖锐，然后更加的圆润的感受。那我相信啊，毕竟力500，我这边在这边讲，大家都没有在听，所以直接转走。现在这个角度很漂亮哦，好，它还没有撅，它还没有撅。欧洲人的屁股真的是不得了。我相信哦，现在这个设定值呢，更适合这种街车属性的车。不论你在逛大街，或是你要 RV 骑乘，我觉得现在搭配上这颗引擎，力500应该会是一个都市通勤非常好的选择。以上呢就是我们针对这次卡萨奇在米兰车展现场的忍者500以及力500做的一个发表介绍啦，谢谢锁定我们 Super Moto A 频道，我们下次见了，拜拜。